香煎到金黄色，再放入蛤蜊，下锅翻炒。加点米酒，再加入鸡汤，一起调味，最后下意大利面。尽量不去。现在发生有感地震，慎防强烈摇晃。所以就气象局地震速报，请注意安全。尽可能用翻炒的。快熟透的面加进9层塔，慢慢把现在发生有感地震，慎防强烈摇晃。好久没进厨房了，镜头前小露一手，照样宝刀未老。他是台湾早午餐连锁餐饮集团龙头创办人黄宝士，聊起做法头头是道。爆香的气象局地震速报，请注意安全。在国外一般，欧洲大概就是用现在发生有感地震，慎防强烈摇晃。气象局地震速报，然后他们其实也没有注意安全，就是提一个味道。可是我觉得我们台湾人吃这个爆香很重要，所以我们就用了一些比较在地的一些食材去煸它，让那个油跟最终那个面能够结合在一起。一进门先和员工嘘寒问暖，这是每天的例行公事。好，辛苦了。现在发生有感地震，慎防强烈摇晃。气象局地震速报，请注意安全。别的老板开餐厅或者是经营之道，但黄宝士现在发生有感地震，慎防强烈摇晃。气象局地震速报，我以前请注意安全。上班的地方还有教我们一个现在发生有感地震，慎防强烈摇晃。就是气象局地震速报，请注意安全。尽可能善用我们2只手去完成大部分事情。欢迎你们来。在台湾做服务业竞争激烈，但他的店常常一位难求。我吃素的，所以呢，其实我要到西餐厅去很难得，它是会变一样素食，对不对？可是这边居然很多选择，而且是有很多创意的，所以我就觉得蛮惊艳的。意大利面 CP 值很高，因为它的那个鸡肉鲜虾都还蛮多的，然后面分量也很大，然后才300多块。美式餐厅经营14年，从台湾展店到大陆、美国，集团年营收破6亿元，看似风光，但其实黄宝士从小并非人生胜利组。出身小康家庭，全家世代做机械，但偏偏黄宝士不爱读书，喜欢尝试新东西。16岁就去打工，待过麦当劳、百事达、双盛、Fridays， 一路上的经验埋下心中创业种子。甚至为了参加调酒比赛，他瞒着家人决定休学。我印象很深刻，我在上课的时候，然后老师在讲他的，然后我下面全部都是原文的一些 recipe。那其实我本身是比较有点浪漫，就是我觉得这不是我想做的事情。我觉得我就一点点的时间都不想花在这上面，所以我就决定不要去上课。不上课了，更清楚知道自己想要什么。24岁那一年，第一次创业开酒吧，但不会行销，3个月就失败。人生第一次尝到什么叫门可罗雀的滋味，但黄宝士没放弃，卷土重来，开了间小火锅店。2次创业还是因为定价错误，惨赔收场。前2次的失败，我很清楚知道哪些地方我挑战完，或者是我把它做了一些改变，我应该就可以成功。那只不过在第3次的时候，我选择了一个团队一起去做经营 ，OK， 在各个重要的一些技术上面的人，我们一起做经营。然后第2件事情就是，我选了一个我比较擅长的业态，我没有退路，因为我在财务上会有压力。第2个就是我觉得，我倒没有觉得我一定要成功，我倒觉得这一次会更接近成功。就因为你没有做，你永远不会知道。所以我在想说，我只要做下去，我应该就很清楚知道，我可以很灵巧的去做一些调整跟变化。第3次创业，靠着妈妈的贷款支持，黄宝士背水一战，血淋淋的经验让他摸索出成功之道。创始店找了一间独栋 house， 从设计到餐点都要让顾客有家的感觉。在那一开始的时候，就收到很多的挫败，
因为可能比如说，我们的一些用电量并没有算好啦，食材没有算好啦，营运现场的同仁包括我们都不够有默契啊，很生涩嘛，所以就是因为这些问题导致很多客人很不开心。但是我觉得我是一个很承认自己问题的人，所以我都会去跟客人很真诚的，就是说我非常抱歉，是我们没有做好。那这是我自己创业，我很希望你可以再给我一次机会。我现在包括我现在讲这段话，我都会有点眼眶泛泪。过去做餐饮业都谨遵一套 SOP， 这一次创业，洪宝士决定摆脱框架。这个品牌，我希望更多的人的味道，所以人本来就每个人都会有一些不同，在做我们所谓的一些标准的时候，都会有一些不同，所以我并没有觉得一定要这么做。而且你知道，这种就是当你很多东西很标准程序的时候，你就非常容易就是很制约，所有的伙伴在做事情就会很僵化。我不觉得我们要变成这样。一次次的调整改进，把餐厅变成客人心中温暖的家。这一次洪宝士成功了，但他始终没有忘记服务业初衷，团队同心很重要。现在每间店的高阶干部每个月都要一起到偏乡传递梦想。打奶昔、煎肉饼、做汉堡，坚持国小的厨房里，洪宝士和员工们忙得不可开交。玉婷，帮我确认一下，意大利面现在目前的进度怎么样？等下跟我说。团队分工合作，为的是要让一道道美式佳肴准时出餐，给偏乡小朋友们一顿温暖午餐。做公益回馈社会，洪宝士说，很大原因是受到妈妈影响。我跟一群完全没有关系的小朋友，然后我们做一些汉堡，带他们做一些活动之后，他们全部爬到我身上来。然后我们在玩的过程当中，我觉得原来我做这件事情对他们来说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回忆，把我当作他们亲家人一样，然后可以跟我讲他们的心事，跟我讲他们家里发生了什么事情，然后也会给我很多的鼓励，因为我觉得这件事情很重要。就他们会说，我这辈子都没有吃过 Oreo， 他连 Oreo 也不会念，他说我没有吃过这个像巧克力的东西，然后原来汉堡肉这么的油，它会有很多油脂，很香。他们以为汉堡肉都是很扁、干干的这样，我才觉得说，这个是我想要再去给更多的。有付出才有收获。27岁创业14年的时间，洪宝士现在已经拥有3个餐饮品牌。即使一路上跌跌撞撞，但他用自己的理念打造出台湾餐饮业另一个传奇。梦想成真的道路，如果夫妻能够齐心，那就更有力量了。像是新北市就有这么一家串烧店，靠着老板徐松明精准拿捏翻面的时机，成功锁住肉汁，手工熬煮的特调烧烤酱，再添加麦芽糖，让串烧吃起来又多了一股焦糖香。可别看徐松明这一手烧烤好功夫，5年前他原本是外景美食节目摄影，工时很长，又经常外出。为了安定下来，和节目企划的太太结婚之后，才决定创业。但小两口没有什么钱，只能学日本屋台，露天卖串烧。这冬天寒风刺骨的，最惨的时候一个客人都没有，夏天还得扛着烤台冰箱躲台风。幸亏患难见真情，太太这一路陪伴，还说创业后看到老公的辛苦与努力，反而更想嫁给他了。夫妻俩发挥了默契与创意，3级警戒期间逆势冲出好业绩来。稍微有点焦的程度的时候再去翻面，不是超微的，那个就是表面的那个焦糖的那个挥发出来的那个颜色。
因为你拿捏的时机刚好的话，它会把它的肉汁都锁在里面，你吃的时候就会很 juicy。炉火上的肉串刷上特调照烧酱，将近300度的火烤温度烧出木炭独特香气，也逼出肉的油脂在烤架上滋滋作响。我个人一直以来都很喜欢吃串烧，对，那其实呢，对我来说那个味道那个 flavor 是很重要的，对，所以我只能讲说，因为就是它的明太子跟鸡肉非常入味，对，所以我非常的喜欢。但我的重点在就是说，其实我吃过很多家，这个酱料真的是真的是 very legitimate， 真的是很好吃。道地的除了料理，还有装潢陈设，室外区宛如屋台，让人仿佛一秒到日本。客人赞不绝口的酱汁，则是老板徐宗明和太太特地到日本吃遍的。1:22，我们现在回到了新闻现场。就在10分钟前，在1:11:12，接连发生了2起的大地震。我们赶快连线给记者蔡俊琪，给您最新的地震消息，最新的地震快报。俊琪。好的，当然来关下，在稍早呢，也就是呢1:13的时候呢，全台呢是发生了有感地震。那透过我们的画面可以看到，其实现在呢在捷运呢其实是暂停行驶的。那么其实现在呢捷运呢也打算呢让旅客呢先不要上车，赶紧呢来疏散。也就是呢在在1:13的时候呢发生了这个有感地震。那么呢这个规模呢大概是呢6.5左右。那么震央呢是在宜兰县的南澳乡，深度呢有67公里左右。那么其实呢，在这个宜兰、花莲以及北部跟桃园中部以及南投呢都有4级。不过呢，其实在1:12的时候呢，还有一个规模5.4的地震。那么这个5.4的地震呢，这个是在宜兰县的大同乡，它的深度呢是有67公里。那么呢，其实呢，包含呢在宜兰、花莲以及台北、桃园呢、台中，甚至呢是新竹都有3级左右的这个有感地震。好，那么其实稍早呢，其实在中午呢12:38的时候呢，就有一波地震了。那么当时呢，这个规模是4.5，震央呢是在花莲县近这个海的大约呢是24公里左右。那么包含呢，其实在花莲啊、宜兰还有这个南投，其实都是非常有感觉的。不过呢，其实呢，在1:11:12的时候呢，都是非常有感的，因为这个规模呢是来到了6.5以及5.4。那么其实现在呢，大家呢就比较关心啊，其实在现在有没有灾情发生呢？包含其实双北地区现在呢是并没有灾情发生的。那么其实呢，在最大震度的宜兰县这边呢，其实目前也还没有灾情传出。不过呢，其实呢，因为呢这个地震的规模非常的大，是宜兰的规模是有6.5，那么因此呢，其实在北台湾呢也是非常有感的。包含呢，其实民众呢，其实你在台北呢，在1:11:12的时候呢，都是非常有感觉的。那包含了其实现在呢，台北捷运的松山站呢，其实现在呢也是暂停行驶的。现在呢，这个相关单位的人员呢，都紧急把旅客先请下车，赶快往外面来疏散，因为就怕呢，稍后呢还是会有这些余震会带来一些影响。不过，其实带你来关心下，其实为什么呢会接连发生了2次有感地震呢？其实呢，在今天中午12点左右的时间呢，就有发生一波地震了，是规模是有4.5，那么是在花莲县近海深，大约是24公里左右。那么其实呢，花莲、宜兰这些地区呢都是非常有感的。那么直到呢是在中午1:11左右的时候呢，才发生了这个规模6.5的地震。那么其实这个规模6.5的地震啊，造成了这个双北地区还有北部、中部的民众呢，其实都非常的有感觉。因为呢，像是宜兰、花莲，还有台北、桃园啊，甚至是台中、南投以及新竹跟苗栗，其实都有达到规模4以上的这些有感的震度。那么另外呢，在彰化、云林以及台东、嘉义跟高雄，其实也都有分别有3级到2级的震度。也就是说呢，其实全台湾呢，在这个中午12点以及1点这2段时间呢，其实呢都是非常有感觉的。那么其实呢，在1:12的时候呢，这个地震的规模还有来到5.4。那么稍后呢，气象局呢也会针对呢这3起地震是不是呢有一连串相关的这些因素呢？其实稍后气象局也会特别来带大家来关心。好，那其实
现在呢，大家就比较关心那全台湾的部分呢，是不是有一些灾情的发生呢？像是呢，我们带您来关心，其实在高铁的部分，目前呢是没有传出任何影响的。那么在捷运的部分呢，有部分站呢，其实现在呢是有暂停行驶的部分。那么稍后呢，其实各单位呢也都会陆陆续续呢来带您看看呢哪些地方呢是有发生这些影响的情况。好，那其实带大家来关心，其实中午的时候呢，大家在用餐时间呢。一不小心呢，就发现说，其实为什么天摇地动的感觉？那其实呢，就是因为呢，在1点11分的时候呢，是全台发生了这个有感的地震。那么其实这个地震呢，它是接连发生的。大家可能说这是同一起地震，但是呢，其实还是分2次，是在1点11分是规模6.5。那么第二次呢，就是发生在这个1点12分，它的规模是呢5.4。不过呢，其实呢，它这2起地震发生的地区啊，其实也都差不多，就是在宜兰县。一个呢是在南澳乡，它的深度呢是有67公里；另外一个呢是在宜兰县的大同乡，它的深度呢也是有67公里。不过呢，它造成的这个震度呢，其实呢都有4级以上，包含像是宜兰、花莲、台北、桃园、台中跟南投呢，其实都有非常剧烈的感觉。好，那么其实呢，通过我们画面上可以看到，其实现在呢，在我们办公室呢这个8楼的地区啊，这个吊灯它其实是摇晃非常的明显的。那越高楼的地区啊，民众呢越感觉越明显，因为呢它这个晃度其实呢，在中午1点11分的时候呢，它这个感觉是非常有感的，因为呢它这个宜兰的规模呢是有6.5。那么另外呢，其实在下一波的时候呢，它的规模也有5.4，间隔不到1分钟的时间呢，其实就已经摇得非常的厉害了。那稍后呢，有详细的情况会再为您持续掌握。以上是现场的最新情况。好，那稍早呢，我们也收集了各地的资讯哦。那谢谢这个俊奇告诉我们的最新消息。那不过已经传出来了，有部分的工地有受到的影响，所以我们大家现在外出的话要特别的小心哦，避免有什么东西砸下来。那现在呢，我们要连线给另外一位记者张嘉轩，他来告诉你最新的这个地震的状况。我们在各地收集到的资讯，我们交给嘉轩。好，主播各位观众，带您了解呢目前最新的地震消息。根据气象局地震中心的资料呢，就在稍早1点11分左右的时候，发生了非常大的一个地震，是规模6.5。震央呢其实是在东北地区宜兰的南澳乡，深度大约是66.8公里。可以看到呢，现在画面上面就是地震的当下，记者所在的位置是在内湖的三立新闻部8楼的位置。可以看到，真的是先是上下的震动，在左右的摇晃。当然呢，越高的楼层，真的震动的感受会越明显，摇晃的程度呢可以说是非常大，甚至可以看到画面上的吊灯也都是在摇晃当中，甚至呢还有各地的民众也有拍到一些像是吊灯啊或者是鱼缸的水波，都可以看到呢晃动程度真的是很大，有些卖场的物品呢甚至在晃动的当下其实都是散落一地的。不过还好目前各地还没有传出灾情，但是交通的方面，像是高铁北捷台铁呢其实有依照规定，如果震度超过3级就会先暂时停驶进行轨道的巡检或是降低速度行进。不过目前捷运呢也已经在进行停驶了，将民众来疏散。可以看到现在的画面呢，就是在捷运的当下呢，也已经将民众先疏散了，进行一个安全的一个处理，确定没有问题之后呢，捷运才会来恢复行驶。不过也来带您了解到目前震度的一个讯息，像是宜兰、花莲、双北、桃园、台中、南投、苗栗、新竹都是有4级的，在稍早1点11分左右，民众都可以感受到一个非常明显的一个摇晃。另外像是彰化、还有云林、台东、嘉义、高雄，还有台南、屏东、澎湖都是2级的。不过虽然目前还没有灾情传出来，但是呢，不排除还是会有余震的一个情况发生，民众还是要多来留意。毕竟刚刚呢是在午餐的时间，不少民众呢在家里面或者是在外面买东西的时候，或者是到今天是周末到百货公司，可能都会感受到一个明显的摇晃。可以看到目前画面上面呢，其实在一些部分的地区，或者在鱼缸，或者是在一些风景区，其实摇晃的程度真的是非常的明显。但是呢，也是不排除稍后还是会有余震。那稍后地震测报中心也会出面来说明。那么以上是最新情况，稍后有任何的情况再来为您持续掌握。好，我们可以看得到啊，其实呢，在各地我们在全部的这个北部的县市几乎都有4级以上的震度，那所以我们真的要提醒大家要特别的小心啊。那甚至连台中都有感受4级以上的震度。那现在呢，记者蔡俊群为您收集到了更多的即时消息，我们交给记者蔡俊奇。
好，带大家来观察，稍早呢，全台湾呢都有一阵天摇地动。那么呢，正值呢午餐的时间，那么时间呢大约呢是在1点11分的左右呢，是发生了超级有感地震。好，那么带大家来观察，这个规模呢是有6.5，它的震央呢是在宜兰县的南澳乡，它的深度呢是有67公里。那么包含呢，其实呢整个北台湾都非常的有感，中台湾跟南台湾呢也都有一些呢轻微摇晃的这个震度呢，是大家会感觉到的，包含了像是宜兰、花莲、台北、桃园以及台中南投，还有新竹跟是苗栗呢，其实都有震度呢达到4级。另外呢，其实呢在彰化、云林、屏东以及嘉义跟高雄呢，其实呢都有2级到3级的震度。好，那么其实呢，在1点11分呢发生了这个规模6.5的地震之后呢，其实在隔1分钟啊又发生了一次地震，它的规模呢是5.4，它的震央呢是在宜兰县的大同乡，它的深度呢是有67公里。那么其实呢也造成了，其实像宜兰、花莲、台北、桃园、台中、新竹以及南投呢，其实都有震度来达到3级以上的震度。好，那其实呢在中午的时间呢，因为大家都在吃饭呢，其实突然间呢这个天摇地动，也让大家是受到相当大的惊吓。好，那现在要带大家来关心啊，全台湾究竟有没有发生一些灾情呢？像是呢，带大家来观察，其实呢，在交通的部分，以北捷来说啊，其实稍早的时候呢，这个地震一发生的时候啊，北捷就立刻来紧急停驶，先让旅客下车往外来疏散。好，那其实呢，包含呢，其实现在呢，在捷运的部分。现在呢，他们现在也发出了声明，因为呢有接获这个地震4级的讯息，那么也是立即呢按照 SOP 呢进行列车的清车。那么现在呢，整个所有全线的北捷车站呢都是暂停营运的。那么稍后呢也要进行呢这整个车站的检视以及巡轨的作业之后呢，才会后续来再让这个捷运来行驶。那么另外呢，像是桃园捷运的部分呢，又发出了最新的公告了。他们现在呢也是全线列车来进行清车。那么现在呢都是以这个限速25公里每小时的这个速度来进行巡视。那么稍后呢也会预计呢在2点12分的时候呢来检视完毕，来恢复营运。那么现在高铁部分呢还在呢整个巡视整个轨道的情况。那么稍后呢如果高铁会有在最新的消息，会再为您持续的掌握。好，那么其实呢，在中午的时候，大概1点11分、12分的时候呢，发生了有感地震之外，那么其实呢，在中午的时候呢，又发生了一波地震，也就是呢，在大概12点50分左右的时候呢，是发生了这个规模4.5的有感地震。那么呢，这个震度呢是在花莲县的这个部分啊，大概深度呢是有24公里。包含了花莲呢、宜兰呢以及南投呢都有2级以上的地震。那么呢，其实呢这3波地震呢有没有相关联性呢？其实目前呢还要等气象局来做一个观察。好，那其实呢现在呢双北地区还没有发生任何的灾情。那么呢震央的地方呢，包含像是宜兰，还有整个北台湾地区呢，稍后呢，如果呢有最新的这个灾情，会再为您持续掌握。好，其实呢，在正值中午的期间啊，其实呢，大家呢都在吃饭。那么这个天摇地动之后呢，其实包含了我们从画面中可以看到呢，其实如果呢民众你当时呢是有在购物的话，其实呢你感受也会非常的明显。那其实现在呢，在这个超商、超市的部分，其实也有非常多的这个未售商品啊，是直接摇晃呢掉到了地板上。那么呢，整个瓶瓶罐罐啊，全部呢都砸到地板上有破裂的情况。那么现在呢，包含了像是店员也都在紧急的来做清洁。不过呢，其实也很怕呢，这个2波地震发生完之后呢，会有一些余震。其实现在呢，民众啊心里还是蛮恐慌的。那么要提醒民众啊，如果呢你现在呢是有在家中或者是呢比较密闭的地方呢，你也可以先往外来做移动。那么呢，稍后呢，如果有稍微比较恢复的一些情况的话，你也可以再回到您原本的工作岗位上。好，那是因为呢，今天呢是周末假日的最后一天呢，其实蛮多人呢，其实也都会在外头就是有一些行程。不过呢，要提醒民众啊，如果呢你是有开车到山区的话，也可能呢要注意一下，可能因为地震过后加上呢，其实北台湾有一些降雨的影响啊，其实有山区也有可能会有一些落石的情况。那也提醒民众啊，如果你今天呢是有开车呢在苏花公路或是呢其他比较靠山区的部分的话，也要特别提醒民众要特别注意了，因为可能呢因为地震的关系，加上连日降雨的影响，可能呢会有一些落石的情况，那民众也要特别注意。好，那
现在才加入3立新闻的观众朋友，也要带您来重新了解一下这些地震了。今天的地震呢，发生在1点11分，它的规模呢是6.5，它的震央呢是在宜兰县的南澳乡，它的深度呢是有67公里左右。那么北台湾呢，也震度都有达到4级。那么稍后呢，是有最新的消息会再持续为您掌握。以上是现场的最新情况。我们现在剧情哦，那刚刚真的是在1点11分、12分的时候，这个地震是晃得还蛮严重的，所以呢，真的是连办公室的很多人都开始来惊声尖叫。那想必啊是在家里也是蛮恐慌的。那其实呢，我们提醒大家还是要小心，有可能会有余震的发生，甚至呢已经有一些像新庄地方的民宅甚至工地哦，传出了有一些这个断裂或者是皲裂的状况，那真的要特别的小心。那不过我们3立新闻团队会持续的为大家整理报道，所以请大家一定要锁定我们3立新闻。那现在呢，我们的记者马玉文也在线上，他要为您来汇报最新的进展。同时，北捷跟桃捷都是暂停停驶的，请大家要来寻求一些替代的交通状况了。那我们赶快连线给马玉文。好，各位观众，今天下午的1点12分左右呢，宜兰发生了规模6.5的有感地震，而当时呢是这个地震呢是先上下摇晃之后呢，然后再左右摇晃。当时这个时间点呢，很多人正在午睡，不过呢发生这么大的地震，让大家真的是吓坏了。而这个地震的震央呢就在宜兰县的南澳乡，地震深度呢也深达66.8公里。而我们可以看到，在宜兰这边呢，其实陆续有很多的灾情传出来，包括我们可以看到。这目前呢，住家前面监视器也曝光了，可以看到一台车子呢就停在住家前方哦。但是呢，由于这地震发生当下实在是太大了，因此呢，整个车身的部分是前后甚至有左右不断的摇晃，长达了数十秒，看起来是相当的惊人。不只有民众的住家呢有拍到这样的画面之外，另外在大卖场的部分哦，由于很多的这瓶瓶罐罐啊都是堆在这个货架上头的。但是呢，这地震实在是太大了，有许多瓶瓶罐罐呢，还有物品全部散落在地上，甚至还有可以看到的，像是一些酱油啊，很多的罐头物品呢，通通都是破碎的。第一时间，由于卖场呢，晃得实在太大了，所以卖场的人员是急忙来疏散民众。另外，我们可以看到呢，还有在外头同样有招牌掉落，是直接呢砸在大马路上，而这条路呢，其实就是一个温泉街的部分。但由于当时幸好是没有民众有通行过去，或是有其他的用路人，否则的话可能会造成其他的一些伤亡。另外再看到了这时间点呢，除了有民众在睡午觉的时候被吓到了，另外还有民众呢是在火锅店用餐。但是呢，这个可以看到当时他们用手机赶紧拍下这个画面哦。这个餐厅上头这个灯呢是晃得非常的厉害，而且是猛烈的摇晃。很多用餐民众说真的是吓坏了。我们再来听段民众稍早的最新说法。我安尼会惊无？袂啊，袂，无拄头先是安那，感觉敢若够有烦恼。突然大摇一下，对，小朋友吓到。哦，小朋友吓到。对，蛮大的，我觉得蛮大的。蛮大的。对啊，也有一点可怕。哦，是。小朋友呢？小朋友还好。那火锅就溢出来。溢出来。嗯。很大吗？感觉蛮大的。蛮大的，有没有吓一跳？好像有。好，我们可以听到呢，不只是这个大人吓到了，连小朋友都吓到。而当时呢，他们一家人就在用餐，在火锅店，而且这个晃动的力道呢，大到连这个火锅的汤底通通摇了出来。很多人呢，在这个地震发生的当下，除了自己吓到之后呢，是赶紧打电话来询问家人的状况。但由于刚刚的晃动真的是非常大，而且呢，它的这个规模部分还达到6.5，不排除稍后都还有余震发生的可能性。之后呢，中央气象局也会对外来说明，所以提醒民众呢，在家或是在外面的时候都要格外来当心。以上是目前掌握到的最新情形，时间镜头交还给棚内。男子进到了宫庙里面，遮阳帽、口罩戴紧紧。随后的另外一人还戴着鸭舌帽。这时间是大半夜的2、3点，这身装扮真的很突兀。不过身材较壮的男子拿出长长的透明塑胶片，原来他是窃贼，要来偷香油钱。同伙的鸭舌帽男站在楼梯口，不断的回头张望，他是在把风。这窃盗2人组不止偷白河南寮的福安宫，另外一间大约5分钟车程的坎顶福安宫，年轻的壮男一样是当先锋，拿着塑胶片放入了捐献箱里面来回粘钞票。原本帮忙把风的鸭舌帽男觉得都没有人进出，他也一起来帮忙，2人左右开弓，全力偷香油钱。
位在白河的宫庙香火鼎盛，但是明显的没有庙门，24小时都可以随意进出。你来钓盖者盖啊！庙方人员真的是很无奈，窃贼如入无人之境，多次下手。警方后来侦查发现，这个集团不止2人，一共